虽然很多人不期待，也不看好正午阳光继续消费欢乐颂的招牌，强行拍续集《欢乐颂3》，但是公司做了这个决定，而且强行安排了剧情和演员阵容，产品生产出来了，而且面世了，又在星级卫视播出，自然也会有不少围观。欢乐颂3延续了之前的故事框架和主题风格，全新植入了不同的角色，看似背景、经历和故事不一样，但其实很多之前的影子，所以编剧和人设都显得有些牵强。但即便有差距，即便吐槽多，碍于现在可以选择来打发和娱乐的剧目不多，不少人还是在看，努力寻找这部剧的一些亮点，或者是可以吐槽和娱乐的槽点。比如一方面，江疏影、杨采钰最漂亮、名气最大，却不是这部剧的亮点，还不如张嘉宁演的女3号。虽然故事有点像樊胜美，但风格不一样，而演得还不错，被不少粉丝和观众夸赞，是这部剧中唯一的亮点。另一方面，张慧雯和李浩飞承包了这部剧的大部分槽点，虽然美貌、名气和演技都没法和对应的之前2部中杨紫乔欣饰演的傻白甜媲美，但因为槽点多，存在感更强。因为在《欢乐颂》前面2部中，刘涛、蒋欣和王子文无论是饰演的角色人设还是演技，都太出众抢眼了，以至于杨紫乔欣饰演的2个角色都只是跟班和陪衬，没啥存在感和亮点。但是在《欢乐颂3》中，相比江疏影、杨采钰、张嘉宁人设偏完美的角色，李浩飞和张慧雯饰演的角色存在感更强。比如李浩飞饰演的角色原生家庭问题，简直就是毛晓彤的真实经历，虽然机灵励志努力，但是被李浩飞演出了很尴尬的感觉，因为个子矮小、外形乖巧的李浩飞和角色的特点太不吻合了，看他跳舞和谈恋爱真的很违和。虽然很努力在抖机灵，但看得出用力过猛的掩饰。而谋女郎张慧雯的表现，人设问题多，表现也是很突兀，疯狂找存在感。